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刚刚呢，客户拿台洗衣机过来维修，看一下吧。看一下这台洗衣机，它的故障话显示12，我们看一下。再来看这台洗衣机，是客户刚拿下来的。 它的正转、反转都可以。这种情况的话，应该是脱水部分出了问题，要不就门开关出了问题，要不就脱水控制出了问题。等下我们看一下吧。我们现在把它停掉，按下脱水。 要按到脱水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洗衣机能进水、能脱水、能出水，应该是门开关跟那个控制出了问题。再开出来看一下。 现在脱完水以后，它就停了。故障显示是12，这里写的12。脱完水以后，它就不会转。我们先检查一下吧。先把电拔掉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这个客户刚刚送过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已经翘起一点点，这根线已经断掉了，是门开关那个问题。他来的时候，它字都断掉了，黑色、白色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门开关。这种情况，把这个白色线跟黑色线给它接上去，等一下试机试一下吧。他来的时候已经断了，就断了这2根线。我们先检查一下吧。 现在的线都给它接好了，我们开机试一下吧。我们现在已经开机了，我们先看一下，现在在排水，排水，等一下看它转不转。现在再开始试机。刚刚的话排完水它显示12，像这种情况呢，像排完水以后，正常来说。 如果门开关是好的话，它就会转的；门开关不好的话，它就提示安全开关有问题。这已经开机了，现在等。大家看一下。 刚刚把开关修好以后，它也不会转，看一下没有？这是老鼠的骨头，这洗衣机里面的骨头。等一下给它拿出来吧，看一下没有？洗衣机里面东西，这个地方洗衣机呢，这个线断了，所以它刚刚转不动。等一下要换一下这条，看一下，刚刚转不动。我们等一下试一下看一下吧。大家看一下。 这是洗衣机刚刚拿出来的骨头，这台洗衣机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换了个皮带就修好了，不会转了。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，点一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